你好，请问尖锐湿疣只要一同房就会感染吗？尖锐湿疣不是一同房就会感染，但是确实有感染的风险。尖锐湿疣是由人乳头瘤病毒感染所引起的一种常见的性传播疾病，主要表现是在外生殖器及肛门周围出现疣状的皮肤新生物。这种皮损当中是含有比较多的 APV 病毒颗粒的，如果与之接触，而自身的皮肤黏膜上又有小的破损和裂隙，就是有可能传染，所以患尖锐湿疣在发生同房就存在感染的风险。